高雄凤山溪烟花的工厂是真济，不时传出着头排废水情形。环保局今年到单日拢总查到16件，其中一个月查到7件，拢是伫咧水头大树区的下厝街遐，而且全部拢是食品工厂。当地居民讲，只要透风，规条巷仔拢是臭毛毛，生活品质有影是足歹。 做讲新圳水头这条沟仔内底水白白落落，顶悬阁铺一沿垃圾啊，风一吹过来，一阵正歹闻的臭味随卷入鼻孔底。高雄大树下厝街60巷者，大约40户的居民，规年冬天拢爱闻这款臭味。居民讲，这个厝差不多30-40栋啊，因过也无工业城的时，厝后这条沟仔水清鱼也阁济。自从工厂愈来愈济了后，这条沟仔完全变款，大家拢生活伫臭味当中。哦，迄臭鸟只啊味咱平平。 啊，种味种臭真啊闻无的啊！啊，敢敲倒啊过，当个爱去禁几个月。伊拢迄落猪肉会醉啦，猪肉啊豆腐都做超生呢。检验说没有毒啦，那叫没有毒，那个毒死人，那个很臭。大家这边的臭到都那个都说头痛头晕。 都不住这边，有些还甚至去外面住。居民环境臭味影响生活，环保局也随启动专案稽查，想不到对7月25日起1个月时间，就伫巷仔边100公尺远的工业城查到7间食品工厂头排废水。环保局表示，凤山溪烟花有10多间工厂，因为定发生头排废水的代志，因今年甲单拢总查到16件，其中下厝的这7件，除了裁罚3万至8万以外，也爱业者限期改善。经本局采样检测。 悬浮固体及化学需氧量经超过法规标准80倍以上，已要求业者加装处理设备，并限期改善，且针对上述区域持续加强稽查。除了加强稽查，居民希望公部门会当要求业者爱做好废水设备的改善，莫互因逐工门窗拢爱关条条，就连衫裤嘛因为惊倒着味，唔敢拿伫外口。记者柯家如邱超雄高雄场报道。